一个很好的讨论题。我们要怎样能够有积极的改革，能够把这个基层再贯彻到我们的基层，让我们的基层能够团结，也能够真正的为这个党、为这个国家、为这个民族。我们有时候会没有听见选民的声音，导致有些时候我们会跟选民断线，导致有些时候我们跟选民没有办法建立良好的关系。团结。那今天我们这个活动，这两天的活动，我们看到有102个党员们一起来出席这个活动，就我也是第一次，本身也是第一次参加这样的盛会，就非常的感到荣幸与开心啊。